如果您也是一位越野爱好者的话，那今天这台皮卡车型呢，一定是不容错过的。这台车不仅在静谧性以及舒适性方面的表现呢，非常的出色，同时更加低廉的用车成本以及更加亲民的售价呢，也会让我们追求诗和远方变得更加的轻松。今天的主角，长城山海炮柴油版。山海炮柴油版本车型的售价区间呢是22.88万元至25.08万元。那么在外观方面呢，柴油版以及汽油版呢，其实也是基本保持一致的。可以看到啊，硕大的这个镀铬装饰的进气格栅，配合两侧的大灯以及棱角分明的引擎盖呢，为整个车头所营造的效果是非常出色的。山海炮的侧面造型呢，依旧非常的饱满，可以看到啊，突出的轮眉呢，能够带来很强的力量感。那么相比于这套19寸的轮圈呢，我其实更喜欢那套18寸的，因为在后期去加装 AT 胎的时候呢，我的选择余地会更多一些。那么可以看到啊，山海炮将整个的后车门呢，一直延续到了车的 C 柱这个位置。都知道皮卡车型更多噪音的传递呢，是来自于货箱以及车厢的这个连接之处，因此这样的做法呢，能够有效的提高车内的 NVH 水平。对一台皮卡车型而言呢，尾部可以说是重中之重了。那么山海炮的尾箱门呢，不仅支持我们那种放倒的开启方式，同时呢，它也是支持4:6比例的平开的。那么上下车就会变得非常的方便了。可以看到啊，它的后斗呢尺寸并不算大，毕竟它不是一款商用属性的皮卡。那么它的内部空间表现呢，其实我认为日常使用是完全足够了，而且它也提前喷涂了货箱宝，能起到很好的保护作用。那么今天这台车型呢，也是选装了价值为15000元的货箱顶盖的版本啊，它将内部的区域呢做出了明确的3段式的这种划分，咱们去放一些小件的行李会更加的方便。虽然这并不是我第一次坐进到山海炮的车内啊，但我不禁的去感叹，大量的软性材质进行包覆，以及仿木纹金属质感的这种装饰板，包括由翻毛皮去包覆的车辆的顶棚，所营造出来的车内质感呢，真的是非常的出色。我面前12.3英寸的全景仪表，14.6英寸的车机的屏幕，以及我前方的 HUD 抬头显示系统呢，这样的配置出现在皮卡车型上真的是十分少见。那么关于舒适性方面的配置呢，前排座椅是提供了座椅的加热、通风以及按摩功能。那么接下来呢，就让我们去到车辆的后排去看一看皮卡最不擅长的地方——山海炮的表现到底怎么样。受制于车身结构，皮卡车型的后排座椅呢，一般都是非常直立的，但是山海炮呢却不一样。它提供了电动调节的后排座椅，而且坐垫以及它的靠背呢是联动进行调节的，这就让后排乘客能够以一个非常轻松的方式就找到一个很舒适的坐姿去乘坐这台车。那么在配置方面呢，后排座椅为您提供了座椅的加热以及通风功能，实用性表现非常的出色。在它的下方呢，提供了2个 USB 的充电接口，以及一个220伏的电源插座。当然，您把后排的中央扶手放下来，这里给您提供了一个无线的手机充电面板，真的是做到了面面俱到。因此，它在舒适性以及便利性方面的表现呢，我认为还是相当不错的。如果您想拿这台山海炮当做一台日常的家庭用车来说的话，我认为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柴油版山海炮所采用的是2.4升带 VGT 技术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匹配的呢是自研的9AT 变速箱，最大功率135千瓦，最大的扭矩呢是480牛米啊。低扭输出呢很出色，因此呢，对于这些日常的城市道路而言呢，它会更加的得心应手一些。由于有着可变截面涡轮增压器的加持，其实整台车在高速区间进行加速时，无论是它的动力响应，还是说它的加速效果，我认为都是非常出色的。同时，这套发动机呢，也是采用了博世的2000瓦高压共轨系统，让燃烧变得更加的充分，自然油耗就降下来了。更何况啊，柴油本来就比汽油便宜，所以其实您的后期用车成本呢会更低一些。那么在悬挂方面呢，它采用的是前双叉臂后整体条的悬挂形式啊。无论是路面的颠簸还是冲击，其实对车身的影响呢都不算太大。而且大家都知道，皮卡车型呢一般是以一个半载的状态去进行悬挂的标定的。那我们今天呢是以一个空载的状态去跑的啊。它的后桥也没有传来这种明显的弹跳，我认为这一点做的真的是非常出色。
那么整个底盘的调教呢，我认为真的是很有韧性啊，所以其实您的驾驶质感是有的，而且开起来呢也足够轻松。重中之重来了啊，就是这台车的 NVH 水平。除了我之前说到的外观部分的优化以外呢，全车也是采用了双层夹胶的隔音玻璃，是每个玻璃都是这样啊。同时呢，整台车它在的发动机里面呢，也提供了一个平衡轴，能够从根源去抑制噪音的产生以及震动的产生，所以整台车的 NVH 水平呢自然会好一些。包括啊，它采用了一套 Infinity 的音响系统，它是提供了一个主动的降噪的功能的，因此 NVH 水平不言而喻。作为国产品牌中旗舰级的皮卡车型，山海炮的表现呢是不言而喻的。虽然今天没有机会去实地的感受博格华纳 4A 加 M-LOK 的4驱系统以及前后差速器所带来的这种强大的越野性能，但是在城市路段的驾驶感受呢，已经让我非常的满意了。一个小的提醒啊，如果您选择牵引版本的车型的话呢，它是与寻迹轿车互斥的。那么究竟您会选择哪一款车型呢？评论区下方告诉我，我是嘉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